家好，我是英子。这几天感冒了，因为我宝宝现在还在哺乳期，那感冒的话又不能随便吃药。我妈告诉我一个土方子，说这个可以治感冒。我今天过来找一下这种野草，我们这边叫鱼腥草，也叫折耳根。把这个拿回去的话，就是说打汁弄水喝的话，治感冒很好。我先摘一点回去。这个可以做药，也可以做菜，可以凉拌。这凉拌也很好吃。我今天摘一点回去做药，感冒好几天了，咳嗽的厉害，怕把咳嗽传染给我宝宝，所以说就弄一点这土方子回去，榨汁，多摆一点。拔了这么多鱼腥草，应该够了吧？现在这个季节比较难找，应该是2、3杯水，2、3杯汁的话应该够了。